听着，我不是想打击你，也不是想吓你，但你应该知道，我们其实还生活在一个冰河时代。没错，我们从来没有离开过它。有时候在夏天，当你的空调坏掉的时候，你可能完全感觉不到我们还在冰河时代里，但事实上，我们确实还在。而你可以从地球南北两极那些巨大的冰块看出来这一点。南极和北极，从一个总体的角度来说，只要地球上还存在永久性的冰川和冰盖，很多人就认为这已经足够证明我们仍处于冰河时代。而这个冰河时代大约在3400万年前开始，发生在始新世和渐新世交界时期之后，当南极洲向南移动到足够远的位置后，形成了新的寒冷洋流，从而引发了一连串的连锁反应。后面的事情就成为了历史。换句话说，这种状态已经持续了相当长的时间，全球气温下降了超过6摄氏度，也就是大约11华氏度，从而导致冰层开始扩张，甚至在夏季期间，据认为地球上大约 25% 的陆地都可能被冰覆盖。冰盖扩展到了北美、欧洲，甚至亚洲和南美的一小部分地区，而这些冰盖在规模上可以说是绝对的巨兽，厚度最高可大约4公里，也就是 2.5 英里。作为对比，这几乎是世界最高建筑高度的5倍。因此，这也导致全球海平面大幅下降，让整个世界在地图上看起来完全不同。再说一次，这只是极端寒冷的一种表现。据我们目前所知，这似乎是最严重的一次寒冷时期，代表了地球在可能数亿年中最寒冷的一个阶段，甚至可能更久。不过话说回来，类似的寒冷阶段其实不止一次，它们零散地分布在整个历史中。而这种极端气候再加上冰盖本身、海平面的变化以及环境的改变，直接或间接地导致了大量动物的死亡。在这些动物中，有一类群体遭受了巨大的损失，并经历了显著的转变。如果要说的话，那就是冷血动物，也就是爬行动物。在冰河时代之前，爬行动物其实发展的相当不错，这与哺乳动物时代这个称呼可能带给你的印象完全相反。实际上，在许多大陆和水域中，爬行动物才是真正的顶级掠食者，而不是哺乳动物。更不用说，其中很多体型都非常巨大，比如海蛇、陆地上的蛇类、陆生、鳄类等等。而它们之所以能长这么大，很大一部分原因是早期新生代的温暖气候，尤其是在一些事件期间，比如始新世极热事件，那段时期就像一个被拉长的夏天。而这些高温环境帮助爬行动物长得更大，因为作为冷血动物，爬行动物自身产生体温的能力远不如哺乳动物，因此它们依赖外部环境因素。当环境变暖时，它们对维持体温的需求会减少，同时也能更好地执行其他生理功能，并节省更多能量。相反，当环境变得非常寒冷时，它们往往会遭受影响。研究发现，冰河时代对爬行动物的整体体型以及灭绝率都产生了严重影响。例如，对整个冰河时期不同地区和岛屿的研究表明，许多爬行动物根本无法承受这种环境变化。而当你在考虑到寒冷环境通常意味着生态系统生产力下降，也就是猎物减少，那么结果其实就不难理解了。体型越大的爬行动物受到的冲击往往越大。因此，总体来看，如今的爬行动物通常要比远古时期的小得多。不过，如果你仔细观察每一个类群，你会发现总有那么一个异类，它似乎对寒冷有着某种奇怪的抵抗能力，可以说是冰河时代中一个相当不可能的幸存者。因为它们本来是典型的喜热动物，但体型却依然巨大，甚至在全球体重最大的爬行动物中占据了前10的位置。而其中最大的那一种体型甚至可以达到最大蛇类的10倍。没错，我说的就是鳄鱼，更准确的说是鳄类。这些食肉爬行动物可以说是冰河时代中最顽强的幸存者之一。想想看，我们失去了剑齿虎，各种史前巨兽接连灭绝，但鳄鱼完全活下来了。这也引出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为什么偏偏是鳄类能够挺过冰河时代？而答案其实是，并不是某一个单一因素救了它们，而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唯一可以确定的一点是，它们天生就不一样，它们几乎可以说是进化的奇迹。而且你要知道，现代鳄类，也就是鳄形目成员，在冰河时代之前就已经挺过了一些极其巨大的灾难，比如白垩纪末期的大灭绝事件。你可能知道，那次事件消灭了所有飞鸟类恐龙，但鳄类却硬生生扛了下来。甚至在那之后，地球变冷，
阳光被尘埃遮挡的环境中，它们依然存活了下来。也就是说，这些家伙连陨石撞击、物种大灭绝这种级别的灾难都经历过，但直到今天，它们依然存在。说实话，鳄类几乎熬过了这个世界扔给他们的一切。其实，鳄类能从那次大灭绝中活下来，以及后来挺过冰河时代，在某种程度上是有联系的，因为他们在这2次极端事件中依赖的是一些相似的生存特征，其中之一就和他们的生活方式有关。你可能知道，鳄类非常依赖水环境，它们已经进化成半水生甚至接近水生的生物。很多鳄类都可以长时间潜在水中，并且各自进化出了不同的方法来最大化利用氧气，比如大幅降低新陈代谢，甚至在某些情况下利用特殊的心脏分流结构，把氧气从肺部重新分配到重要器官。而且还不止这些，它们也可以选择漂在水面上待机。总的来说，鳄类在水中生活得非常自如，而这一点在冰河时代帮了它们大忙。因为和你想象中冷水或热水的感觉不同，水其实是一个非常难以快速升温或降温的介质，相比陆地环境，水体需要更多能量才能改变温度。所以，当鳄类大部分时间待在水中时，水温变化的速度更慢，这就给了它们更多时间去适应环境变化。而在陆地上，气候变化往往更剧烈、更突然、更极端。此外，在冰河时代，一些水域生态系统在食物链上也相对更稳定，生态崩溃的情况较少，这也让鳄类能够持续获得食物，保持良好的生存状态。而这也引出了鳄类的另一个巨大优势，它们几乎什么都吃，你甚至可以说它们并不挑食。虽然某些种类可能更偏好特定食物，但总体来说，这一类群几乎是见什么吃什么。这也是为什么鳄鱼会被认为是少数能够把人类列入猎物范围的动物之一。只要会动，那就有可能成为目标。同样的情况也适用于短吻鳄类，比如美洲短吻鳄，它们的食谱从昆虫一直到大型哺乳动物，比如牛，只要机会出现，它们就会出手。正因为这种饮食广泛、适应性极强的特点，当某些物种消失或者新的物种出现时，鳄类并不会像其他动物那样受到严重影响。再加上它们本身拥有极其强大的进攻和防御能力，使它们几乎可以和绝大多数动物竞争。首先是它们的头骨结构，很多鳄类进化出了巨大而坚固的头骨，能够产生极其惊人的咬合力。其中，咸水鳄拥有目前已知最强的咬合力之一，在实验测量中，咬合力可以超过16000牛顿，这个力量足以轻松咬碎人的大腿骨。而不仅仅是咬合力，它们还拥有著名的死亡翻滚。当鳄类咬住猎物后，会死死抓住，然后利用强有力的尾巴带动身体高速旋转，从而撕下猎物的大块肉，甚至很多时候直接扯断肢体。所以你可以看到，也正如你所知道的，它们在捕杀能力上极其强悍，而反过来看，它们自身也非常难以被杀死，因为这一类群拥有自带装甲，这种防护来自于极其坚韧的皮肤、厚重的鳞片，以及位于表皮之下的骨质板结构，这些都赋予了它们极高的防御能力。有一个现实